Hello，我是立夏。这一期来钩一款宝宝的猫耳朵小帽子。针法很简单，用引拔针和中长针钩织，新手学起来也毫无压力。用线4股牛奶棉，钩针2.5，喜欢更厚实一些的可以换粗线钩。起针和头围根据宝宝的实际情况灵活调整。视频中演示的这顶帽子起61个锁针。首先锁针起针。先在钩针上打一个结，然后开始钩锁针，一个锁针，起好以后返回倒数第2个锁针，挑半根辫子，钩一个引拔针，下一针钩一个中长针，钩针绕线，挑半根辫子，将线钩出，绕线，从钩针上的3个线圈内钩出，中长针完成。后面继续重复钩织，引拔针，中长针，这一行一个引拔针，一个中长针，循环钩完。第2行先钩一个锁针做起立针，然后翻转织片。这一行挑每个针目的内半针，也就是离自己远的半根辫子，还是按照一个引拔针，一个中长针的顺序循环钩。第3行和第2行一样，先钩一个起立针，然后翻转织片，在内半针上按照一个引拔针，一个中长针的顺序循环钩。后面的我不演示了，这个帽子的花纹是竖条纹的，大家就这样翻转织片来回钩，每行开头先立一个锁针，然后在内半针上按照一个引拔针，一个中长针的顺序循环钩，一直钩到适合宝宝头围的长度后留长线头断线。钩好以后将织片对折缝合，起针的这边穿过剩下的半根辫子和里衫2根线。另一边穿过整个针目缝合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
如果喜欢我的作品，就点赞加个关注吧。我是丽萨，感谢收看，下期再见。